今天凌晨1点多，有一名46岁的林姓男子独自驾驶着联结车载运食品，行经国道1号北向43.7公里林口路段，突然听到了引擎传出了异常的声音，他赶紧把车辆开到路肩停下来，下车查看，没想到车子随后就起火燃烧。男子见状立刻逃生报警，还好他反应及时，人并没有受伤，火势呢也没有波及到其他的车辆。现场直到凌晨的4点15分才完全排除，国道也恢复了正常通车。至于详细的起火原因，还有待消防单位进一步鉴识厘清。